嗨，亲爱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把我带到这个世界上，让我感受到幸福和甜蜜，教育我，照顾我。我知道你们一路上维持一个家不容易，打拼事业的同时也要照顾我和妹妹，让我们不愁吃穿，给予我无限的支持。Under the stars, I see everything that led to where we are. And I wouldn't change a thing. Under the moon, all the wishing that we did is come true. Like I got magic up my sleeve. 不会，你在国外相聚过几次？相聚过两次。好，错了。应该是第二个，可是讲很厉害，对，那请你脱下眼罩。We got it made. Fill the future up with flowers and champagne. 心里舍不得，罗端，现在我把 我家宝贝交给你，你们俩要互相扶持，互相包容。妈妈祝福你们幸福美满，拜托谢了，谢妈妈。我这边呢就重复妈妈刚刚的叮咛跟嘱咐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你们在未来的不管是未来的家庭啊、事业啊，或各方面的生活，也一定会一帆风顺。谢谢爸爸。亲爱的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给予我一切的爱。那我常常让你们操心，脾气又很坏，辛苦了。那好，不论将来，我飞得多高，走得多远，我不会忘记你们对我的爱。你们永远是我的家，我的避风港。那我爱你们。凡玉，我们从国小就认识到现在，从幼稚的国小岁月到高中的青涩回忆，再到大学时期，我们远距离相处了7年，我们共同经历的不只是友情、爱情，也有亲情。我们一直都这么近，即便相隔两地，你也依旧不离不弃。直到现在，你都还是站在我的面前，对我笑，这么美。你早就已经是我人生的一部分，与你一同迈入婚姻，不只是要与你共组家庭，更意味着我已经决定要从一个男孩转变成一个男人。我不再只是要顾好自己的人生，也决定要顾好我的家人，照顾好你。我爱你，老婆。我多了一群爱我的家人，谢谢罗端的爸爸妈妈和家人对我很好，我也会爱他们。那现在你们也多一个人来爱你们，我们会常常回家陪你们吃饭。此刻我千言万语想对你们说的，也有
无数的感谢，但再多的话都无法代表我现在的心情。在这里我只想对你们说，爸爸妈妈谢谢你们，你们辛苦了，我爱你们哦。嗨，罗顿先生，你是我遇过最善良最真诚的人，你的才华和真心是我一直很欣赏的，认识你是我觉得很幸运的事。虽然我们的个性很不一样，但是我却深深的被你吸引。曾经我们的感情受到考验，还好我们都撑过来了。与你度过这些光阴，我确定你就是我想要厮守终身的人。我愿意成为支持你梦想的一份力量，包容你的缺点，欣赏你的优点。我会尊重你，陪伴你。最后，我愿意和你一起去面对每一个未知，所有的顺境和逆境，我都会陪你一起走过。希望到我们老的时候，我们还能一起手牵着手回家。爱你。